相信天使的存在吗？我相信，虽然那只是一座纪念碑，虽然它早和历史一起沉寂，守护城市的天使啊，它光明且强大。如果能拥有这样光明的力量，城市会有振兴的希望吗？恶魔来自人间，人类的罪恶和贪欲是他的温床。千疮百孔的矿洞下，我看到恶魔汹涌而出。危难来临之时，天使挺身而出，救下那个陷入危险的孩子时，强大的力量涌入我的身体，而共同守护的黎明终将到来。我曾仰望天使的强大，而当我终于成为他，才明白，强大的不是力量，而是内心。不只有我。